虽然呢，持续成长率它是衡量公司成长策略的重要指标，但是呢，我们在探讨公司成长率的时候呢，它一样会延伸下列的问题。第一个问题呢，导致公司持续成长率改变的原因是什么？第二个呢，管理阶层呢，预期的获利率是否会增加？第三呢，是否会改善公司资产使用效益？第四呢，公司的期望是否合乎理性？第五呢，假设公司获利率无法提高的时候呢，它是否会增加财务杠杆或减少股利？最后一个问题呢，它是否会影响公司融资政策？而且它的改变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？